大家好，我是黑人牙膏亚太区代言人迪丽热巴。今天我要给大家推荐一个颜值与实力并重的美齿好物——黑人超白极上雪绒花牙膏。先说说里面很珍贵的成分——瑞士雪绒花精华，选自来自瑞士的雪绒花，它十分的珍贵，用它做牙膏真的是很奢宠牙齿了。除了雪绒花精华以外，它还添加了三倍黑人黄牌美白因子以及抗氧化 Q 10成分，能够抵御色斑、去除牙渍、提亮牙齿，是宠爱自己的好物。这个还是暗扣式的开盖，贴心、方便也干净。而且我很喜欢这个粉色的膏体，上面还有美美的星星片，很是漂亮。闻起来也很清香，刷牙的时候能够感受到一点甜甜的味道，甜甜的味道散开之后还有淡淡薄荷的味道，挺舒服的。看到自己的牙齿变得 bling bling 的，心情也美美的，自信满满，就能够放肆亮白笑啦。爱美的你千万不能错过哦。